americano, papà l'americano.罗啊，知道我现在搁哪儿呢吗？没劲，我是最帅的，对不对？不对，你别整那没用的，我就问你，你答应我在葡萄牙给我买点葡萄干，你买没买？ Now, 你买了吧？买了吧？买了吧？有个船，哇，牛逼！这把我肯定能跑过去。哎，这怎么有两个盒子啊？哇，这两个人干什么？这你别笑。颜色好，阿妹更娇羞。看那春水流流过小桥头，风吹歌声飘飘过雕。伟彤，你会不会唱那个吉祥三宝啊？我会。啊，那你唱。爸爸，哎，哎，小姐姐啊，你们知道什么是万万岁吗？什么是万万岁？就是那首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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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。哦，你说这个。为你演唱的偶像万万岁，为你平凡的偶像万万岁，痛苦和悲伤留给我。帮我剪一下玩具呗。不是你，我先换一下。有人。哎，小姐，给我来一杯么么哒奶茶。么么哒奶茶什么鬼？没有吗？没有。那给我来杯欧巴奶茶。没有。没有啊？那好吧，那可不可以请你帮我一个忙？就是可不可以帮我洗个澡啊？你现在吗？啊。可是这里人多哎，我不行。哎呦喂，你在想什么呀？啊，我要你帮我洗这个澡。你想哪里去了你啊？你看你这个思想。从前有一个男孩得了一种怪病，医生告诉他一年只能说一个字，但他一直有一个爱慕已久的女生，于是他三年闭口不言，就为了想亲口对那个女生说出那三个字。
我爱你。三年后，他终于等到了这一天，于是他急忙地破门而出去找那个女生。哎呦我，哎呦我。